吴妮娜、米米桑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8月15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高双双。好，现在开始带你来看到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在15号上午举行了新办公室大楼的启用揭牌祈福典礼。那么原住民行政处在民国的89年成立，到现在已经有历任7任的局处首长。那么在8月15号这一天，也进行了原民行政处长的征除布达。那么县长对于新处长给予了厚望，期望能够带动原住民族群不断的向前推进，将花莲打造为南岛民族的重要基地，来成为与世界全面接轨的国际城市。环保局迁至花莲县环境教育数位中心大楼，因调整县府的内部空间厅舍，特别安排原住民行政处搬迁至旧的环保大楼，以提供更高品质以及多元的洽工环境。普萨愿意先生为本府原民住民行政处处长，并自中华民国112年8月15日生效。县长也表示，对于新处长寄予厚望，期望能够借重其丰富的公部门服务经验，带动原住民族群不断的向前推进，与世界全面的接轨，成为国际城市。首先，我要谢谢所有的原民处，无论是局长或是前处长，我要非常的感谢，将花莲县的原民处耕耘到现在，让全国看到花莲，以及世界看到花莲。而我们如何将现在这个荣景，让它更加的发扬光大？无论是在现在的基础之上，如何温故知新，如何智慧如海，在我们今年有一个突破的壮举，就是要走向南岛语族的4大极点，今年走了至中中心的中大溪地、至南、纽西兰，我们还有3个至东、至西、至北，在未来的几年要去连结上。然而在这连结上，我们的利润在这之上，利润的基础的厚实度，我们更要不断的去努力去堆叠起来。原住民行政处也表示，未来将持续进行南岛极进领航建议计划，走向南岛语族5大极点。2023年的时候，县长说花莲走向国际，世界走进花莲，同样的，花莲的原住民也要走向南岛，亚太也要走进花莲的原乡。南岛极进的极啊，第3个字极，也就是最高级的形容词，境就是环境跟土地，所以南岛极境的第二个意思就是花莲是南岛最好、最美、最幸福的环境、土地跟家乡。今年已走访极南点纽西兰、太平洋极中点大溪地，未来将持续的前往极北点夏威夷、极西点马达加斯加岛、极东点的复活节岛，横跨2大洋及3大洲，亚太也要走向花莲的原乡，为南岛语族最大的视野来看到原住民的百年大业。2、1，请揭牌！南岛极进领航建议。记者林杰，花莲市采访。世界看见南岛的故乡花莲，花莲走向国际。